各位乘客，欢迎乘搭龙运巴士 E32 线，本班车厢由机场博览馆开往葵芳铁路站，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车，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Longwind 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E32 to Kwaigong Railway Station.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Longwind Bus Stop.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各位乘客，欢迎乘坐龙运巴士E32线。本班车将由机场博览馆开往葵芳铁路站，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祝各位旅途愉快。第一站是正五文区中心巴士总站。The next stop is Ground Transportation Center Bus Terminal。下一站是地面运输中心巴士总站。随我以外在你心还多出一个人，你瞒住我，我亦瞒住我。第一站是 Taipei City。 The next stop is Taipei City。 下一站是国泰城。这就是谈情客气得吓着我，近来繁忙我所知有几多，若要哭不哭诉为何，大家争吵斗嘴好过，胜过笑不出声抱着我，无言的亲亲亲侵袭我心，仍宁愿亲口讲你累得很，除我以外在你心还多出一个人，你瞒住我，我亦瞒住我，太合衬。下一站是航线西路。The next stop is Catering Road West。 下一站是航线西路。这么寂寞的算什么，用你指尖缠我，用热吻逃避我，无言的亲亲亲侵袭我心，仍宁愿亲口讲你累得很，如除我以外在你心还多出一个人，你瞒住我，我亦瞒住我，太合衬。下一站是春运南路。The next stop is 春运 Road South。下一站是运运南路。下一站是机场空运中心。 The next stop is Airport Freight Forwarding Center。 下一站是机场空运中心。默默知还在走的挂中，都似挂住心碎，还提示你与我无限分钟的过去，明知怀旧换不到。下一站是亚洲空运中心。 The next stop is Asia Air Freight Terminal。 下一站是亚洲空运中心。想想总有日可在一起，离别几千天当做嬉戏，
如果等到的只得幽怨，也是我心愿。如果可将光阴都扭转，我未怕输。如果可分享当初恩怨，也未怕有一次失恋。宏愿是大到这样细，再与你也疲倦。流星假使比哭声深远，我笑着去许愿。第一站是赤立角南路，第一站是一粒胡椒水，下一站是枫叶角南路。流星假使一生得一次，这晚让我抱回这份恋。遥遥望见你回头，怎算是缘？如宏愿太过渺茫，不去预算。第一站是东涌缆车站。The next stop is Hong Kong Cable Car Terminal。下一站是东风缆车站。仍然未舍得放弃，才明白我会为爱和时间竞技。唇如清水，只想跟你又走到一起，承受些伤悲也是福气。如果等到的只得幽怨，也是我心愿。第一站是汇丰商场。The next stop is 珠宝商场。下一站是珠宝商场。宏愿是大到这样细，再与你也疲倦。流星假使比哭声深远，我笑着去许愿。离开假使只因性格，性格任你选。第一站是御东园。The next stop is 御东湖。下一站是御东苑。幻想比心死更热暖，未管新的衫比昨日暖。下一站是青马收费广场。若旧有机者，不可以用眼镜拍低。随时代变迁，快乐流逝，并没有什么好比友情难以取替。从无惧岁月每分钟的洗礼。当日落堂游玩散心，来扮过怪兽大战超人。当出现问题承认有份维护我，你亦至少不斗争。人人攀得多高，求抽身可保，大概生活也很苦恼。当发现再没有办法尽诉，是友情才最好。若旧有记忆不可以用眼镜拍低，随时代变迁快乐流逝，并没有什么好比友情难以取替。从无惧岁月每分钟的洗礼。